臭名昭著的白人至上种族主义组织，在巅峰时期拥有近600万成员，不少都是美国政客。他们推动了美国种族歧视的迅速发展。而游戏荒野大镖客2，它带我揭开了这一段黑暗历史。在游戏地图的这个位置，晚上12点过来，你就会看到一群穿着白色衣服的人正在举行某种仪式。而这个彩蛋一共可以触发3次，第一次叫集会典礼，也就是他们接受新成员的加入；第二次叫策划集会，成员们正式独立起一座十字架；第3次叫集会争辩，成员们彼此互相争论。有意思的是，在我们击杀这名成员之后，是不会减少荣誉值，并且击杀黑衣服的首领还会增加荣誉值。我们还可以从他们的身上搜到2封文件，第一个文件是给老爹的信，这位成员远离家庭并追求他的优生信仰；第2封是会议记录，也就是我们前面看到的3个不同的场景。记录里还提到了一个人，诺里斯·福塞斯。在圣丹尼斯有一个宣传支持优生学的人，这个人就是诺里斯。Morning. You, sir? Do you want a pamphlet? Okay. Read it. It's really interesting stuff. I explain, using real science, why we whites are under attack, and what we must do to fight back. Under attack? Yes, under attack. People aren't the same, sir. I mean, white people are the same. And all the other races are trying to kill us. I don't want to die, sir. I got friends who's Mexican, friends who's Indian, known blacks, Irish, Italians, good and bad and all. I've known good white people and bad white people. And above all, dumb white people. You, sir, are a real fool. How can you possibly believe in equality? I've never heard such nonsense in all my natural-born days. This man believes people are equal. Speak for yourself, sir. Speak for yourself. I'm sorry, you just call me a fool? A fool! A fool! A fool! Come here! 有意思的是，我们干掉诺里斯并不会被突击，即使执法者就在旁边，也不会有反应。根据信件上的描述，再加上服装的佐证，可以确定这个组织的现实原型则是美国3K 党。3K 党的历史可以追溯到美国南北战争时期。咱们都知道，最终结果是北方获胜，废除了奴隶制。然而，南方大多白人不愿接受这一结果。在1865年12月24日，有6名南方军老兵于田纳西州普拉斯基创立3K 党。名字的意思是白人种族集会。起初，他只是靠讽刺节目羞辱黑人，还吸纳了众多南方军退伍士兵。随着成员增多，逐渐开始破坏黑人祈祷会，甚至夜闯黑人家抢劫。1867年，3K 党骨干在纳什维尔召开大会，由前南方军将领乔治·高登起草的章程问世。这意味着3K 党已经发展成一个全国性组织。不久前，南方军将军弗雷斯特当选为首任领袖。南北战争刚结束，美国南方社会变革剧烈，白人的优越感遭受冲击。代表南方白人的民主党无力通过立法维持白人的优越地位，秉持白人至上理念的3K 党便着手控制被解放黑奴的政治与社会地位，尤其要限制黑人受教育权、选举权，沦为民主党的打手，四处针对黑人施暴。到1870年，3K 党成员超55万。侵害对象也从黑人扩大到南方的北方白人和犹太人，引发美国社会强烈不满。1871年，时任美国总统格兰特签署3K 党执行法案，宣布其为非法组织并强行取缔，数百成员被捕，党内高官为自保纷纷否认身份。3K 党由此示威，不过在部分目标上也算得逞，比如剥夺黑人公民权。到了1915年，美化3K 党的电影《一个国家的诞生》上映，轰动一时。底层白人受影片影响，将自身贫穷归咎于黑人和犹太银行家，这使3K 党死灰复燃。同年，佐治亚州发生犹太工厂主弗兰克被指控奸杀女工玛丽的案件，法院虽判弗兰克终身监禁，但一群自称玛丽捍卫者的人结于私刑绞死了他。此事之后，新集结的3K 党把反犹太、反天主教、反移民加入诉求。年末，相关人员在亚特兰大召开大会，宣告新3K 党诞生。这是个营利性组织，这时美元会被即可加入，用类似传销手段发展会员，拉拢不少政客与共济会成员。到1924年，成员达450万。这既得益于电影塑造的正面形象，也和美国当时的禁酒令有关。禁酒令下黑帮丛生，众多黑帮成员纷纷加入3K 党。
美国的一生在禁酒令有效的13年里，每年都要开出几百万升的威士忌当作药品。美国人当时得的是什么病，想必大伙都心知肚明。而这一法案也被R星制作在了游戏当中。我们在游戏很多地方都可以找到酿造私酒的小作坊，甚至R星还在地图的这里制作出来了一个挂满威士忌酒瓶的树，打碎其中一个酒瓶还能捡到金块。到了20世纪20年代，3K 党达到了巅峰，拥有近600万成员。不过大多数政客加入3K 党都是为了投机寻找更多的支持者。这里面就包括后来成为美国总统的杜鲁门。30年代美国经济大萧条，3K 党遭遇财政危机，又被税务部门查税，使3K 党几乎破产，逐渐走向没落。同时，由于3K 党鼓吹白人至上的意识形态与德国纳粹越走越近，遭美国犹太组织强烈抵制。1944年，新3K 党宣布解散，并分散成各地的一些相互独立的小型组织。二战结束后，美国黑人民权运动兴起，马丁·路德·金等领袖呼吁取消种族隔离，这刺激了3K 党再次复兴。不过，这时3K 党已经不是全国性统一组织，而是大大小小分布在各州的地方性团体。他们也不再像巅峰时期那么猖狂，将反对目标缩小至黑人群体，几年内就造成了数百起暴力事件。讽刺的是，这些暴力事件间接导致了1964年美国民权法案的通过。在名义上，有色人种与白人享受同等权利。同时，联邦调查局开展反情报计划，他们收买了2000多名3K 党成员当作线人。他们在各个3K 党团体内部挑拨是非，制造矛盾，引发内斗，令其活动愈发示威。据统计，到2003年，美国3K 党成员仅约6000人左右，分属150多个小团体。但也有人表示，很多3K 党成员并不会将身份公开，实际成员可能要多得多。说到底，3K 党就是美国政客的工具，用时拿来，不用就弃。而游戏中的这一幕，则是R星在不影响他们政治的情况下，嘲讽了一波3K 党。